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嘉恩。今天我们来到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，有没有看到我的身后？非常漂亮的高尔夫球场。这个地方是在哪里呢？这个就在我们森林城市，在我们陆地这里。OK， 这个地方的话，这个高尔夫球场哦，它是很特别的，分为两个 team， 两个主题。有沙的主题，也有水的主题。这两个主题这个高尔夫球场是由2位大师设计的哈。然后这边的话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是水的，然后它是总共水跟沙总共有36个洞。然后很多外国人都会过来这边，包括我们新加坡的朋友会过来这边打高尔夫球。然后在我们身后可以看到这个非常漂亮、很 iconic 的一个建筑物，这个就是我们 Forest City Golf Resort Hotel。没有想到这边还有一个非常漂亮的花园田字联排哦。今天要介绍给你们的就是这里的花园田字联排，就是我们的 Garden Cluster Link House。OK， 所以这边的话是我们的 Show Unit 啦。OK， 这边是非常低密度的，然后你可以看到森林城市，它的顾名思义啊，森林城市就很多绿植环绕在你的身旁，哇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然后这里的 maintenance 你每天进来你都可以看到那些工作人员啊，他们都在修剪这些草，所以你看到全部草都是美美的。OK， 所以今天我们来到了这个 Cluster Link House， 我们花园联排、田字联排。这边的话可以看到它的外观，哇，非常的高大上，有没有？跟你说，它这边的话它是2层楼的，然后很特别，因为很多 cluster 啊 link house 啊，我们的 terrace 它都是一个 building， 我们的一间它就有4间单位、4间房间这样子，这里只有2个房间罢了，2间房间、2间厕所，所以喜欢大房间的人一定要看。 OK， 来我们进去。所以这里的话它是33乘60，然后2层楼，然后我们的 build up 面积的话是189平 ，OK， 2340平方英尺 square feet 啦，然后2房2厕 ，OK， 欢迎进来。哇，这边它就有附送一个非常 solid 的门，然后还有一个电子门锁，欢迎，非常漂亮。整个香香的，哇，非常的 relax。你可以看到往上看，哇，它的 ceiling 非常的高，所以你进来的时候，整个非常高大上。然后你看到它外面的风景，它有采用了很大片的落地窗，所以你就可以在这边坐着，哇，喝着下午茶，欣赏外面的风景，非常的写意。然后你看到它的客厅非常的宽大，哇，然后又高又宽。OK， 转过来这边就是我们的餐厅的地方在这边吃饭。然后这边就是我们的厨房 area， 厨房的范围。OK， 这边就是我们的介入式冰箱。再往后走这边有一个公用的厕所，干湿分离都有做好，然后很漂亮的地砖、瓷砖。然后往这边走，楼下就有一个房间，哇，你看它房间真的超级大，所以就是它2层，它只有2间房间，然后它的房间2间都很像主卧这么大。你看这边整个空间感，然后这边还可以放个小沙发，就是我们喝茶然后才睡觉。然后这边还可以做你的 office， 我们的办公桌 area。 OK， 然后往下走我们这边旁边有一个就是我们洗衣的区域，可以放洗衣机、干衣机的地方。然后这边有一个天井，它的天井就提供了我们自然采光然后你可以如果要晒衣服的话，也是可以在这边晒衣服。好，那我们去到2楼，我们来到我们的2楼空间哇，
它的2楼空间就是我们主卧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漂亮。你看这边是我们梳妆台，放了梳妆台，放了我们的床，这是 king size bed 6尺的床，然后旁边还有位置给你放你的衣橱。然后我们先去我们的厕所，就这里厕所的话都是标准，就是套房啊，有这个干湿分离这样子 ，OK， 然后非常漂亮，3、2、1，噔噔，哇，你看前面的风景，就是我们高尔夫球的风景，非常的漂亮。所以就这边，你可以清晨的时候就跑来这边看看报纸、喝喝茶，哇，超级无敌的美。OK， 然后你看我们这里还可以再上去哦，它这边就是第2个客厅了。看这边还有第2个厅，哒哒。非常的漂亮，它的天台，它的阳台天台非常的漂亮。你看到那边还有人在打高尔夫球，下雨了都还有人在打高尔夫球，非常非常的漂亮。而且它阳台真的很大啊！如果你要就是开派对的时候，你可以用楼上的空间。好，我们来这里做个结尾。这里的话就是我们森林城市的花园田字联排，这里的话是33乘60，然后189平，2房2厕的单位，非常特别。然后这里是环绕着我们的高尔夫球场，所以如果你喜欢高尔夫球、打高尔夫球的朋友们，一定要看这个房子，你一定会喜欢的这个 Resort Star。OK， 有兴趣的朋友们欢迎联系我，拜拜。